如果是轻微咳嗽，就不必用止咳药物，可不能一见咳嗽就急着吃药。有的家长见孩子病了非常着急，3天2头往医院跑。家长心情太着急，希望病情很快就好，但是这是可以理解的。但是疾病呢有一个过程，不会很快就好啊。就是说你有的家长吧，一天看，早晨看，中午看，晚上还看，一天看3个月，但是也好不了，也好不了。那就是心里着急。对，就着急是可以理解，但是这种情况不行。这疾病总有个过程。我老跟家长就说，你就是看病不像上饭店，你不是说从医院出门就好，它得有一个慢慢叫它疾病有一个转归自然的一个转归过程。当然药物主要也是很重要的，但是绝对不是说看一次大夫就好。对咳嗽较重或刺激性干咳的幼儿，可以使用止咳药，因为剧烈咳嗽会影响孩子睡眠休息，同时不断的咳嗽还会加重呼吸道黏膜的刺激，这样不利于炎症的消退。再有呢，止咳药一定要在医生的指导下使用，您千万不能随便给孩子用。